你们有谁能够告诉我，自本都挂帅以来，我军败了多少阵？回大都督，你已经连败四阵了。自你挂帅以来，末将打的败仗比从军以来都多。从明天开始，轮番攻上，哪怕他乌军迎战就是一座泰山，我也要一寸一寸的把他砍平了。随着蜀军先后攻破了吴军的第三道连营，刘备也深入吴老太的地盘有200余里了。满朝的文武都对这个陆逊极为不满，甚至联名请求孙权赶紧更换主帅，因为自他挂帅起就连连败退，只要蜀军一使劲，他就让弃营撤退。败倒没事，主要打的也太窝囊了。打仗的门法千奇百怪，层出不穷，我不重视过程，只重视最终的结果。别说陆逊现在连败三阵，就是连败十阵，我也绝不会换他。那有些老臣就不明白了，说韩当、周泰在富池口只败了一阵，你就要杀了他们，为何陆逊接连战败你却置若罔闻呢？不料孙权却告诉他们，说败与败那可是不相同的。韩当、周泰